水饺很常见，但如果是东北味的水饺，您吃过吗？台北市南机场夜市有水饺一条街的称号，其中有一家水饺就主打的东北味，特色呢是皮薄 Q 弹，馅料多，而每一颗外形啊浑圆饱满，就像是元宝，一口吃下都能够吃到满满的肉汁，香气四溢。另外还有少见的眷村炒饼、半炒高丽菜木耳蛋等等的配料，吃起来呢是厚实 Q 弹，满腹大火快炒的锅气香，让人一吃就会爱上。二十六水饺带走。吃水饺，越到晚上越热闹的台北南机场观光夜市，更是有水饺一条街的称号，不止比邻而居，其中就属这家有东北味的水饺店最特别。他们肉跟皮的比例很刚好，就是吃起来不会太油。大家都是现包的啊，所以跟那个外面那个水饺不一样，手工水饺就是比较好吃。很明显吃得出来是手工的，然后而且嚼了之后，你不仅有内馅那种汁啊，那种鲜美味，也有它里面它的皮是有面香的，小麦的那种面香感。然后吃久之后就再加一点旁边的调料，我觉得整体而言就是价格又很亲民，一口就把它吃进到嘴里哦，因为这样才不会让它那个鲜甜的那个汤汁流失哦，这是我最推的吃法，也不会浪费它的对汤汁。有着饱满汤汁的特色水饺，将店内挤得水泄不通，好吃到连外国人都频频比赞。I feel it's very delicious. I really like it. 你要什么？那个玩个酸辣汤，然后韭菜水饺。韭菜没了，剩韭黄。说着一口东北腔的老板娘隋亚秋，来自哈尔滨，有着靓丽外形，个性却很低调，是个名副其实的贤内助。店内的所有东西主打东北味，跟老板陈明亮两人每天在店里忙进忙出。我们家水饺主要是，因为现在你在外面吃水饺，你要外面都是机器皮，我们都是纯100%手工现擀，馅料都自己拌。它主要是面皮很 Q， 内馅饱满。一般我们水饺的特色就主要是东北口味，纯正的。太太本身是哈尔滨人，他的馅食啊、擀那个连打面的方法都是从哈尔滨学的。东北味水饺特色是皮薄又 Q， 馅料多，吃下口还带有面粉的香味。每颗浑圆饱满的外形好似元宝，韭菜口味张劲浓郁，完美的与猪脚肉结合。高丽菜口味把肉的鲜和高丽菜的甜融入在汤汁里，又脆又香甜。水饺很大一颗，然后很便宜。然后那个汤也很大一碗，然后可以两个人分着喝，我觉得这个价钱是学生可以负担的。好吃的原因就在于新鲜，靠的是他每天一早就得开始打面备料。6:30起床了，7点到店里就要开始备料，先从打面，面团打起来先放着让它醒，醒了这个时间赶快空档，赶快跑去切高丽菜、拌馅子，然后你再回来看那个面，差不多醒的差不多了再揉。他一早到店里，手边的活就没停过，冬天穿短袖也可以做到满头大汗，半蟹更半到不时可以听到喘气的声音。这个很累啊，都纯手工，再搭配一些菜啊，高丽菜啊，还有葱花啦、韭黄啦下去拌。一般现在都用搅拌机，机器搅的那里面有油，搅不散。你要用那个，你要像这种一块一块的，你要手去捏。后腿肉占7分，油比例是3分。肉只要新鲜，东西新鲜就好吃了。现在拌完，对不对？师傅马上拿去给师傅包，包完马上下，吃起来是最好吃的。以1分钟可以包16颗水饺的速度不停改工，才能应付不断上门的客人。包久了，一般人家都要对折，用两手。如果像我们这种要快的话，你就一手这样捏起来就好了，不然客人来你来不及了。现包现煮，5分钟可以包82。手工水饺，你说现擀现包7块钱就要大颗，不豪迈一点，客人吃了才会回头。陈明亮豪迈的包着水饺，个性也有点江湖气息。看我前阵也是吃龙吃凤，以前跟他混过。后来开店玩具，后来赚了那么多钱，一下赔光光，这下不知道怎么回台湾，没脸回来。后来好在遇到我老婆。我又学了一门手艺，这门手艺是让他重新站起来的记忆。但说起会开水饺店是个意外。我
娶我老婆从大陆回到台湾，回来台湾两个也不知道做什么。我老婆说，不然来，她会水饺，我们就来这边开个水饺店。那当初想说水饺最有名应该就是南机场。我问我老婆说，台湾水饺好不好吃？她说还好了。我说啊，那你不是比他们更厉害？她说我做的比他们更好吃。我说真的，那我们来开水饺店。从没接触过厨房，22年前却选择投入餐饮业，就很有勇气开在水饺一级战区。那我想法刚好不跟人家不一样，逆向操作，人家十个里面我分过来一个，人家说我好吃，我就慢慢做，熬了4-5年，打拼这样子，没什么赚钱。后来突然生意就起色了，那时候一天有时候包了不知道怎么包了，包不出来，包不出来就休息了。从没生意到渐渐做大，他的料理天分很快崭露头角，也一度累到想放弃。刚开始的时候没生意的时候，熬的时候那段最辛苦，想放弃。我老婆是劝我说：“哎呦，你不要让人家看笑话，人家看不起你，就要做人家看。”妻子的一番话让他决心做下去，但店内品项多，做菜也比速度。现煮酸辣汤，扣除掉熬煮汤底的时间，他3-2下就能变出一大锅。我们的酸辣汤哦，不像外面有加一些大骨粉，我都是纯天然的大骨下去熬，里面的料又很实在，吃起来那个口感觉跟外面酸辣汤绝不一样。又酸又辣的口感让人意犹未尽，里头尽是满满的好料。他的眷村炒饼更是客人口中少见的美食。以前南机场农夫店是眷村，所以这种北方的面食，我觉得本来就比较少见。炒饼蛮特别，是因为我2年前来吃过，然后觉得它锅香味很足，然后再加上它的饼皮很有韧劲，饼的厚实度是有的，然后配上旁边的青菜，因为它有炒胡萝卜啊、高丽菜一些，然后就还蛮带出它的鲜甜感。我自己会再加一点乌醋，它整体就会再更有一点风味。炒饼很特别，有一种焦焦的味道，可是它的口感也是 QQ 的，不像一般的饼，感觉是特别做的。外面有吃过吗？外面没有，外面吃的都是更有嚼劲的，但是这家就是很酷。健身炒饼也是我去哈尔滨学的，它主要以前叫山，人家叫山东炒饼。后来我自己在那边吃过一次，哇，吃过一次永生难忘。我说我这一道一定要学起来。皮有着金黄色的香煎烙饼，切成一条条，配上猪肉丝、蛋等，用大火在锅中快炒，炒到带着扑鼻的香气，结合回荡的雾气，味道非常香，也是老板独家的招牌美食。后来自己又加点想法，他们这边炒饼没有加蛋，我又加了一个鸡蛋，还有本身有面粉香，还有蛋香，所以味道很特别。现在会这个手艺，外面应该很少人在卖。陈明亮做事的方式就跟他个性一样洒脱利落，也感谢妻子的不离不弃。男人主要是选对老婆就是最重要，改变我一生。之前我做电玩具的时候，去大陆投资赔光光，赚个老婆回来，刚好又从天堂掉到地狱，又从地狱又爬上来。老婆一直鼓励我说：“啊，那种偏门财啊，你也留不住了，就是你做这种水饺，脚踏实地。”前台守护。哎，想到我老婆那段时间哦，太苦。刚开店的时候，想到说我人生起起落落，真的差，起伏很大。到现在，哎，好不容易站稳脚步，安安稳稳的，觉得现在真的很幸福。有泪不轻弹，他选择把情绪埋在内心深处，看似冷静的外表之下，其实是有一颗憧憬的心，坚持做好每一道料理。很多客人来吃说，我们的选品真的万华数一数二，真的很有特色。主要是说里面那个皮很酥脆，然后里面甜面酱，它主要是酱料很特别，吃起来大家赞不绝口。现擀现煎的牛肉卷饼，新鲜小黄瓜、青葱、牛肉，配上自制的特调酱料，厚薄度搭配的刚刚好。现做的宁波炒年糕，雪白光亮，还冒着热气，吃下口软糯 Q 弹，带着嚼劲，更是许多客人一吃还会怀念的味道。小时候就开始吃了，妈妈有炒啊，所以来他们店里都会点这一道。对，就以前。
妈妈的味道，觉得有那种小馆子的等级，不是一般的像这种小店这样子，已经有提升到馆子的等级，价钱呢也蛮平价的。经历过人生的大起大落，让陈明亮看得很开，日子也过得很随性。快乐过一天呐、啊，难过也过一天，还是快快乐乐过。做人就是随性呐、啊，哎，随遇而安。我们店里没有电话了，我们休息也不是很固定。只有我跟我老婆吧，累了就休息。那很多客人来了，没让他没事到，觉得好像看他们那种失望的样子。每次来买水饺，说啊，你们到底是休哪一天呢、啊？做下去实习的动力是看，就是看客人哦、喔、那种失望的感觉，好像没事到，好像很难过。22年的努力，陈明亮夫妻用东北风味的饺子炒饼，成功翻转负债人生。做人你只要脚踏实地去做。不要整天想着那个想要捞偏门发大财，你要肯吃苦，脚踏实地。你觉得有成功，还有站起来，不管你做什么啦，只要说你要努力去做。如今踏实过日子，更活出了知足常乐的下半辈子。台北市公馆夜市临近台大校园，有大批的学生跟通勤人潮。其中呢，有一家在地卖了20多年的五谷鸡腿排，这里没有桌子哦，就在路边摊摆个几张板凳。但是呢，好滋味让不少饕客就这样露天坐着吃。现炸的多汁鸡腿肉配上满满的五色生菜沙拉，有粤式酸甜口味，也有沙拉酱口味，一份85元，有菜有肉，而且哦，在这个地方生菜是让你吃到饱无限续的，简直就是隐藏版的夜市吃到饱。还有呢，弹牙的花枝卷，酥脆海味，让很多人一吃上瘾，是很多台大学生的最爱。公馆夜市车水马龙，这是台大学生最常逛的商圈，临近捷运站也带来通勤人潮，在这里发展出独特的夜市文化。晚上灯火通明，热闹的像是不夜城，在这里藏着一间很特别的摊车。建龙是我们绕过来，旁边有椅子可以坐。酥脆烫口的现炸鸡腿排，客人拿了就在路边大快朵颐，连张桌子都没有，就这样坐着板凳露天吃，抓在手里也吃得痛快，造就了这看起来很奇特的景象。坐街头没有关系，完全没有关系，热热嘛没关系，喜欢我就是喜欢，我就是想吃嘛。这样的水正刚好，灯光美气氛佳。哦，你觉得这样很棒？都还可以吹个风之类的。让人吃到忘我的美味，就是这肥嫩多汁的鸡腿排。小小摊位上，一片一片当场现炸。面包粉先给它黏固，外面的鸡排他们是地瓜粉，它的粉比较厚，而我们的面包粉是很薄薄的一片，是要吃它的肉，不是吃它的粉。炸好的鸡腿排闪着油光，口感很特别，皮肉分离，酥脆的外皮一口咬下，里面的鸡肉是满满肉汁，还能尝到各种药材跟香料的味道，入味但却不死咸。而且鸡腿排还会配上满满的清脆生菜，是这里独家的吃法。尤其最划算的是现场吃，生菜还能让人续菜加到满，想续几次通通来，只要敢开口，老板就敢给。等于是公馆夜市隐藏版的平价吃到饱，在学生间跟网络上满满好评。大家可以去啊，那个酱不够还可以干的，以这个价位我觉得蛮好的、啊，饱足感比较强烈，价格算是还蛮可以，就是蛮合理，就是 CP 值还算蛮高的啦。好吃，他会替我宣传，网络那些的我连一个字铺上我都没有，将近有10几页都是消费者铺的，连我自己打电脑我都不会。笑称自己不会用电脑的庄景荣，早早就离开校园，开始在厨房里工作，一晃眼已经是10年的老经验。小学毕业就在做卖蚵仔煎了，蚵仔煎没落收起来，就等于是帮弟弟做。什么菜式都难不倒他，虽然摊位要到傍晚才开卖，但美味的背后可是一早就要开工。市场里各种摊位，吃的、穿的、用的，应有尽有。就在2楼的一个角落，这里是庄景荣每天睡醒就要来报道的地方。
磨刀霍霍开始备料，满满一大桌的高丽菜要去梗，还要仔细切掉不漂亮的部分。这就是庄景荣搭配鸡腿排自己独创的五色生菜沙拉。香菜、高丽菜、红萝卜，还有豆苗跟紫高丽菜，不同食材不同处理，秘诀就藏在刀工里。一般人都是这样切，我们不是这样切，我们这样切是这样，有没有像锯子这样锯，正切会受伤，百分百，斜切就不会受伤，再受伤就有一股酸味。蔬菜切好堆叠在一起，就像颜色缤纷的彩虹瀑布，要用清水一遍又一遍冲洗，手也不能停下来，要边洗边挑，不够漂亮的菜统统不合格，反复冲洗把菜的苦涩味完全清干净。洗完的菜分盒装箱，马上用冰块凝结菜的清脆。以前大家卖的比较古早味比较多，像现在新口味的慢慢一直出来，你要研发酱汁啊。这里的生菜口味有两种，一种是带点甜味的沙拉酱，配上蔬菜的脆，浓郁的酱汁显得不腻口，搭配的恰到好处。还有一个独门研发的特殊口味粤式酱，有着鱼露的鲜香，酸甜辣各种丰富的滋味在酱汁里融合，成了摊位上很多老饕指定的招牌口味。我喜欢这个酱，粤式的酸甜酱，因为它就是酸酸甜甜，然后它又是有点微辣微辣的这样子，然后吃起来的话就是配上那个鸡排就比较不会这么腻。在公馆一卖20年，庄景荣当年跟弟弟一起从这台小摊车开始做，是公馆夜市里第一家鸡腿排摊位。鸡排是全台湾等于很普遍，我弟是说把它改良卖鸡腿，一做下去刚开始是一天就20份、25份，6-7个钟头才卖这样而已。卖创意不是条容易的路，前面几年收入几乎都是勉强糊口，但庄景荣就是没想过放弃。175，谢了。在地的台大学生吃了再来买，一传十，十传百，渐渐的在夜市里打响名号。现在连外国朋友也跟着随性的坐着板凳，在路边爽快开吃。不少台大学生更是这里的常客。也是我朋友介绍我来吃这一家，然后一开始还想说，感觉也还好，但是就吃一吃就觉得发现，我每次来公馆我就一定会想要吃这一家五谷鸡排，我觉得吃起来就咬起来就很嫩很 juicy， 就是我很喜欢那个感觉。吃起来能多汁够味，背后功夫可是省不了的。鸡肉新鲜才买进来，经过冷冻腌制入味，整整要花上4天的时间，把味道充分吸收到肉的纤维中。一般外面的肉100%都有鸡烧味，我吃起来没有鸡烧味，秘制在卤汁啊，卤汁你要用真材实料啊，才有办法盖过去啊。老卤汁要先把各种中药材浸泡至少半年以上，量还得用得足，药材的香味才会充分渗出。炸鸡选用的部位是重达8两的肥美鸡腿肉。鸡排是鸡胸肉，我是腿排，没有骨头的。它有一代表一个软骨，它的关节那是代表鸡腿，比鸡胸肉贵很多。鸡腿肉油脂更多，口感比鸡胸更软嫩，但不同于鸡胸肉可以敲打成同样的厚薄度，鸡腿大小跟肉量每只都不同，油炸的火候跟时间就得考验料理的功夫。手感一回生二回熟嘛，一锅两锅大概没熟重量，熟的重量跟不熟的重量有差，炸太久等于是太干，口感就不怎么好吃。从一早备料到晚上摆摊现炸，庄景荣全都自己来，不假他人之手，每天最少工作整整12个小时，回到家还要照顾老小。以前老妈老爸还在的时候，我一天睡4个小时。阿龙哥不会累哦？会啊，每星期一休息啊。拼尽全力的夜市人生，点滴辛劳不足为外人道，但或许就是太拼太累，在2019年底，庄景荣的身体突然拉起警报。
这个也很难讲，是胆固醇吃太多吧，造成心肌梗塞，睡到凌晨五六点才痛，啊痛就直接进医院，第六天才醒过来。鬼门关前捡回一条命，他休息一阵子，还是忍不住又回到摊位上继续忙碌，找来太太一起撑住这个位子。品牌做出来，你要放弃太可惜了。现在我身体不好，他会先帮我预备。假设菜不多的话，他一个人搞定。但是不放心啦，多少还是会上来。这两年原物料大涨，各种食材的进价几乎翻倍，但它的价钱却只涨了5元。去年是硬撑一整年，还有到现在也是在硬撑。其那个原物料太高了，早期肉一批一进来是12000，现在在18000，涨了一半。高丽菜是一箱是在300-350。现在在600-700，该放都要放，你不能偷工减料。第一次上门的客人还有特别好料可以先试吃。庄景荣会把鸡腿排切块，放上满满生菜，吃了喜欢再来买，这是庄景荣对自己料理的信心。这跟开店的感觉还是不一样。哦，不一样，差别很大。开店的话，我像我卖这样的话，亏本，会亏死。评价好滋味，还有这道花枝卷，金黄外皮，咬起来有鱼浆扎实的口感，也能挤上满满的沙拉酱，铺满生菜一起吃，别有一番清爽风味。公馆夜市一年比一年热闹，即使是平日逛街人潮也是塞满大街小巷。后半节没人摆，然后我们在地人摆摆看，坐坐看，差不多有30-40摊，现在是100多摊。在这百家争鸣的美食一级战区，庄景荣的鸡腿排风雨无阻地卖了20年。没有华丽的摆盘，几张板凳露天开吃，实在的滋味就这么站稳脚步。我做东西绝对不会偷工减料，会把东西往上加，所以现场吃的话，怕你不来买，不怕你吃。豪迈的一句不怕你吃，就是庄景荣性子里的海派。独门酥脆的多汁鸡腿排，平价隐藏版吃到饱，在夜市里持续飘香。位在台北的景美夜市里有一家排队小吃，里头卖的四神汤很特别哦。老板高全能将猪小肠套两层变成了双管四神汤，口感脆，弹牙也更有嚼劲，独特的口味让人一吃就难忘。25年前接手岳母的店之后，高全能从客人那得到了灵感，自行研发做法，坚持食材品质要好要新鲜，所以店里的油饭还有鹅阿米撒也大受欢迎。上面几个？一般我们都弄平平的，然后碗都弄平。我是整个都车上那什么有一个小山丘了。油饭量也蛮多的，面线的话，鹅啊蛮大颗的，蛮新鲜的。因为觉得他们面线好吃又便宜。傍晚用餐时间，店门口排了长长人龙，老板高群能父子忙装碗，看客人不断涌入，只能加快脚步。后面什么？对，欧巴也蛮大颗的，还有那个双管。双管？哎，它那是综合的，综合面线。哦，觉得很特别吗？对，口感还不错。店内卖的仅有四神汤、油饭、鹅阿米撒，但这简单的铜板小吃却早已征服许多饕客的胃。我来都是点它的大油饭跟双管汤，因为它的汤头就很特别，然后管的处理方式不会觉得很艳丽，吃起来很出水，很好吃，那咀嚼感的感觉是不一样的。觉得它处理得很干净，然后它的味道也很好，也很清甜，然后加上它真的是两个管在里面，因为我有看过他们在处理那个大肠的过程，重点是没有腥味，就是很新鲜。四神汤加入陈年中药酒提味，甘甜的汤头让人喝得温喉暖身，好满足。但有这双管的却是仅此一家，别无分店。当初有一位客人他常来吃啊，然后他就一直挑，一直挑，挑那个厚的，他要挑那个猪的那个小肠头，只有一条而已，一条猪才有一条，才想要赚他的钱，所以才。
才弄出这个双管出来。来自客人给的灵感，再自行研发申请专利，光前置作业就非常费工。我们先要剪油嘛，剪油剪好，然后再翻嘛，这个要用盐巴再洗过，然后挑啊，把那个苦肠，苦涩的肠子先把它挑掉，看一样长的，把它拿起来再弄，好像在溜滑梯一样，这样子比较顺，有水里面比较快。借水的力量，用竹筷将两根猪小肠套一起，平均十秒套一副，但上北京猪肠就得花掉一上午。高全能每天清晨三点从市场采买原料回来后，就得赶紧处理。二十几年了，应该是，他是我家的护国神山。肠子要吃厚，吃它的厚度，像这个厚度有没有？以前哦，内行的都会选这样子，剪开以后有白白的，它比较厚，它吃起来就会脆脆的。不止双管肠子特别，四神汤汤头除了一般常见的薏仁莲子，还加入芡实、淮山一起下锅煮。芡实是红色的，有没有？这个很难煮啊，它很难熟。所以其中要有些都要先泡。对，要先泡。从一早煮到中午才会完全入味，这时高全能的儿子高彦成就会来店里接手后续工作。老板做的事，在这边是他老板，对，可是我钱分一半。店里长时间的工作只能靠父子俩接力，但怎么也没想过，二十五年前从岳母手上接下这个摊位起，凭自创的双管四神汤，竟成为翻转老店的命运。刚开始你起头难啊，好啊，什么都要研究啊，然后要买食材，什么都要从，要很认真。都是岳母教的吗？对啊，那个汤头都是他啊。然后后来会改啊。感谢岳母的帮助，因为原本老店已在当地飘香三十年，一开始是位在夜市巷弄里，只有八个座位的无招牌摊车。二十五年前，岳母烦恼生意无人接手，当时还是瓷砖业务的高全能决定转换跑道，挺身承担，但也坦言做吃的真的很辛苦，时间很长。准备的东西呀，卖没有完啊！隔天那个油饭酱油饭就不能卖，你蒸第二次，它粘性就出来了，不会像这样看起来就一粒一粒松松的。自家油饭披上晶莹油亮的外衣，粒粒分明，吃起来爽口不油腻，再放上特制蒜苗酱，每一口都散发古早味的清香。但要做出这样的口感，前置作业也是大工程。红葱，红葱头。继续将虾米、香菇、肉丝等配料下锅拌炒，吹好的米粒等着特制酱汁提味。过去没有机器拌匀，只能用手，也累出一身病。我本来那个两个手抬不起来了，以前做到我手不能这样抬，抬不起来，要马上要放下来。然后你站起来数三下又要坐下，那时候很累的，职业病。后来复健啊，看医生啊，买赚的钱又。都还是花在那个医疗费用。父亲的辛劳看在眼里，这让高彦成更加努力工作。父子俩改良面线汤头，而满满的鹅啊几乎也盖住了整个碗羹，光用看的就很过瘾。放上香菜，让这一碗充满大海的鲜甜味。他的鹅啊也很新鲜啊，都很推荐啊，吃十几年了。从那边吃到这边来，那里头有大肠，有蚵仔。而且那个鹅啊都很大。我们用新竹有一家用纯手工面线，然后我们特殊就是我们鹅啊是布袋，当天挖，然后今天挖，我们明天早上就收到了。好，每天固定，所以我两三点都要去摘鹅啊。
坚持食材一定要新鲜，高全能备料严谨，就这样做了25年，高全能靠料好实在，薄利多销，在地飘香55年，父子齐心让自家铜板小吃在夜市人生中开辟另一片天。位在台北大桥头捷运站附近的盐山夜市，有一摊卖的是卤肉饭、挂包，还有四神汤这些铜板庶民美食。无论是晴天雨天，排队人潮从来没有停过。而挂包里头加了半肥半瘦控肉，利用花生粉、香菜还有酸菜去提味，光看啊就让人口水直流。综合汤则是有猪肚、猪肠还有薏仁的四神汤组合，猪肠、猪肚新鲜弹牙，而且汤头呢是清澈甘甜。老板蔡明生原本从事电镀工作，为什么会改行卖小吃呢？带您来看他的故事。你好，帅哥。老板，粉干底头是外带。对，外带。餐具需要不？对。好。香菜可以吗？可以。两个挂包点底头。卡散的不很水。好。华灯初上，夜幕低垂，尽管大雨滂沱，台北市延平北路三段公车站牌下，只见长长的排队人龙，再大的雨都无法浇熄饕客的热情。就是因为看到很多人，然后觉得好像是蛮有名的店，所以就想出来试试看。那是第一次来，是这样子。第一次来啊？对。那你今天点了它什么东西？招牌的控肉饭，还有综合汤的部分这样子。然后我觉得它的汤就很清爽，那因为我是南部人，我觉得控肉饭很像南部的口味，然后又让我回到感觉到在高雄的感觉这样，不会太柴，然后很入口即化，然后就很下饭这样子，然后觉得就不会让你觉得很油腻，对。然后老板娘很亲切，会按照你的部位去做挑选这样子。这个它是神汤吗？这个有，也非常好喝。怎么样好喝？就很纯。蛮常来这边吃的，在为什么？就因为第一次有吃过嘛，大概在几个月之前有吃过一次，就觉得它的卤肉饭很好吃，吃起来就是那种咸中有甜，然后吃起来又很软嫩新鲜的感觉。因为我是在内湖那边上班，所以我大部分都一个礼拜会来，至少会过来吃一次到两次这样。内湖那里跑到这边来？对对对，坐捷运过来这边吃的。不是会想念？对，就觉得很想要一个礼拜一定要来吃一次它的卤肉饭这样。让人魂牵梦萦的美食，摊位面积其实不大，卖的是台湾味的卤肉饭、挂包、四神汤，令人怀念的古早味。只见蔡明生、林琼花夫妻俩一前一后、一左一右，有默契的招呼不断上门的客人。帅哥你好，有一个空包粉这边吃，空肉饭这边，空包粉啊，空肉便当。空肉饭就好。好啊，请坐。好，不要酸菜。不要酸菜。好啊，请坐。好，你要偏瘦偏肥？肉会晒未晒？会伤肥伤吃？会不会太瘦？不会。好啊，筷子汤匙。好，好，好，没问题。热气蒸腾的锅子里，卤白菜、笋丝、控肉、卤肉、炒酸菜，每一样都是常见的家常菜。看似平凡的料理，做工却不偷工，一大早就得起来备料。你那些放来米线啊，青叶米线啊，一点爱青啊，无会酸哦，它味道就很会较甜淡，有的人用迄灵魂啊，啊，阮是拢用粗盐洗起来吼，伊迄一来来底，咱这汤内当食到迄个讲说盐分啊，敢若汤啊食会搁较好食，较甜啊。上搓下洗，左搓右揉。蔡明生说，洗这肠子相当的费时，要洗上5-6遍以上才不会有腥的味道，至少要花上一个半小时。现在都没有年轻人愿意做了。这汤啊，倒落去先哦，一定爱一直拉，无伊迄若讲结规球哦，汤啊就袂开去，就啊缩起来。咱参杂就是讲，咱猪吼一只，伊有两肚啦。两道尔，好啊，一道差不多十外斤安尼。咱三层的所谓三层就是讲，伊有后肥后瘦啦，安就安尼一半一半嘛。啊，这个沙差不多半两斤左右。鲜甜精华，有着三层肉、大肠、小肠、猪肚、大骨等，是四神汤的浓厚汤头。猪肠处理得相当的干净，吃起来没有腥味。四神汤汤头喝起来带有淡淡的中药味，颇为清爽，也是老饕最爱。
三层肉穿烫之后要经过两阶段的方式卤煮，先用小火焖半小时直到入味，然后煮到接近收干，汤汁才会上色，是挂包和空肉饭的灵魂要角。咱卤三层肉的配料就像印油加葱头啊，还有一些调味料，没有香料，对啊，所以我们的以前都比较传统，啊，咱的印油的物件就因为伊个较会小较偏甜啦，较符合咱南部口味。咱南部口味吼，小较甜甜。会了憨厚，讲起话来相当直爽的蔡明生，来自南台湾的嘉义。国中毕业，他就到台北闯荡学做电镀，这一做就是13年，超有专注力。工厂的生活规律单纯，很难有交往的对象，所以蔡明生有了转业的念头。于是他在舅舅的摊位跟着学习。从阿都来做的时候，就来阿姑的大概到时我阿姨伊，我阿姑本身就因为咱也要办桌，也要做一挂料理嘛。阿姨讲啊，都隔壁大堂间的因的。哎呦，那边挂包四千汤，哎，现在以前呢，阿无娶我家一个嘛，啊，阿讲阿无你来遮做看卖的呀，我讲好，阿无来做看卖，就一个礼拜而已啊，学一个礼拜，对啊，哦，这么厉害，你就敢开？哎，阿就甲伊讲，我从以前就是讲哦，广大，拢都来做啊。咱白菜肉就我咧就是讲用水油加迄个黄皮加虾米爆香，啊了后就是加白菜安尼淋落尔，足简单诶。咱咸菜啊，我咧是用迄种咸菜夹，啊一般有人较早用蚝啊，用蚝啊较烂，较没有脆感，啊我用迄个夹吼，较脆感，较好食，嘿啊。啊因为这我咧咸菜都放啊分挂包，啊卤啊便当放啊便当内底。都会参照，所以这嘛是我的主角其中之一啦。连细节都注重，只为了给客人最好的口感。挂包本身吃得到面香，还带点甜度。老板会依客人的需求挑选偏肥或偏瘦的三层肉，肥的部分入口即化，瘦肉吃起来不干柴。搭配酸菜和花生粉以及香菜的香气，让人一吃就上瘾。这些都是累积30年的经验。但蔡明生回想一开始只学一星期就开始摆摊，生意自然相当的冷清。要一天卖700-800块，你看好啊吧？哎呀，一天遐久的时间才卖700-800块呢。还好年轻就是本钱，加上妈妈不断的鼓励，蔡明生从做中学，不断的修正，熬了3年，终于熬出头。加上娶了贤内助，两个人一起挺过许多难关。85人口蹄疫的时候啊，也是很惨呐。每天出去东西倒不出回来都倒掉了，影响很大，你觉得？哦，超大的，我出单都是出卤肉饭给人家看的，吃给人家。对啊，有一些客人来摊子说啊，这猪肉袂使食，这猪肉袂使食啊，那时候我们心里就不舒服了啊。口蹄疫风波重创小吃摊的生意，当时小孩都才念幼稚园，夫妻俩的生活面临困境。没有想要不要放弃，我只是回去眼泪会掉一掉，收摊回去东西剩那么多啊，倒掉卖不到本钱啊。我记得我从来不没人欠，没人欠欠小的人，卖不到本钱给猪肉摊啊。我记得7000多块，一辈子7000多块，啊，他还拿钱借我。回忆起过去辛苦的日子，说起心酸处，太太林琼花忍不住掉下眼泪。当时两人睡在租来的厨房，不管生意好坏，无论晴天雨天，每天都要准时出摊收摊，一天睡不到5小时。相当困苦，他们依然咬牙撑下去，夫妻同心一起熬过最辛苦的日子，生意也渐渐地步入轨道。他们在食材上的品质也特别的要求，许多客人一吃就成忠粉。吃多久了？很久了，很久，很多年了。啊，他们的挂
花苞很好，那个花生很香。啊，今天下雨还特地来啊？对啊。为什么？想吃就过来了。你现在做吃的有后悔吗？没有后悔啦，啊，算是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命啦。做什么就要像什么。你要做什么代志哦？你无一个坚持的信念，要安怎做？做我讲，咱做什么每一个头路，同款拢中间拢会遇到一些波折啦。人讲人不如意，拢十之八九嘛。啊，你无可能讲做了一帆风顺嘛，无可能。啊，就敢那讲做什么代志，就是爱坚持落去啊。哎呀，人讲气比啊，吃苦人个啊。一路上风风雨雨，挫折不断，但蔡明生相信，只要坚持做对的事，终究可以闯出一片天。知名的台北宁夏夜市，美食林立一条街，这摊被人称作是夜市西施的漂亮魔女档，卖的呢是现炒的牛肉，大火逼出了锅气美味，肉质 Q 弹，香气十足。另外还有大脸盆装的控肉啊，卖相超诱人，咸炸厚卤的蹄膀软嫩咸香，从傍晚出摊就开始排队。老板娘周素英号称是平民三娘，生产前一刻都还在炒着牛肉端盘子，如今领着女儿们走跳夜市，不只有高厨艺，也有着高颜值。就是老板娘周素英，她的摊子前不只是美食诱人，和女儿们的高颜值更是吸睛。夜市之花不止长得漂亮，做生意也是一把照。来，这个要全堵的七桌。好，来。牛肉啊，牛肉嘞。这里炒牛肉。来，快乐饭。生产的东西很好吃啊，长得很漂亮啊，就这样子啊，就听着就一整天的心情很好。我喜欢交朋友，他看到我，他都跟我说：“哦，我从事什么行业？”我说：“你可以猜猜啊，从来没有人猜对，不是美容啦，就是美甲啦，美发师啊什么的，对不对？”我说：“我拿铁锅的，我拿锅铲。”扣肉饭、沙茶炒牛肉、牛肉炒面、葱爆牛羊，热情的大火在灶上不停歇，出餐比快比速度，客人川流不息，翻桌率超高，宛如。打仗的夜市生意要从傍晚就开始忙碌，是就是现炒牛肉的东西，就是现炒啊。我16岁就在宁夏路，然后我好像25岁接这一摊。对呀，很辛苦，很辛苦的。我不年轻了，我6个孙了，我6个孙了。哎呀，对呀，四个女儿都在这边长大，然后在这边结婚，在这边生小孩，然后他还要以后他们还要继续，所以可能他们会做到他们当阿嬷吧。那你是在宁夏夜市起家的？当然了，当然了，嘿。所以我说宁夏路的那个泥土很黏，不打算走，连我的女儿都被黏住了。大女儿蔡云熙负责前台卤肉熬汤。的工作则是二女儿蔡涵玲掌厨，第三代传人，纤细的身材很难想象能担负起夜市摆摊的粗重活，但对从小在夜市长大的姐妹花来说，油汤工作俨然是日常，早已驾轻就熟。炒菜其实我是打杂，我算打
炒菜，炒菜，然后协助姐姐，不然就是备料，做了13年。小看妈妈了，对，可是我做的比较晚一点，一开始是没有卖空肉的，是因为我们自己在家常菜嘛，在吃的时候跟客人一起分享，然后客人觉得哎，你可以卖这个这一道菜，所以才开始卖的这样子。哎，我们也很爱吃，每天都在吃。来里面做啊，四个空肉饭。无锡插柳的空肉饭成为招牌菜，客人最常点的就是一碗饭配一碗汤，再来一个沙茶炒牛肉，经济实惠的价格成为宁夏夜市的必吃口袋名单之一，常常是一开张人潮就不断，考验着周素英和女儿的厨艺和体力。小 case， 我一锅面最多可以炒11个，看有多重，11盘面，那就只是很单纯的国泰白粉，让它比较有口感一点，因为它本身是完全对，就是你有帮它抓过。现在炒葱爆牛，东西的好坏就是取决于你的货源，所以我就觉得那里把哦，你跟这对吧，那这对吧，像现在物价一直涨，但是我还是坚持。我用的牛肉基本上都是头刀啦，还有里脊这一块，就是它比较少运动的地方。就是比较嫩的。对。严选部位，逆纹刀切，增加牛肉口感。店内以快炒为主，肉要嫩薄度适中，才能达到周素英的要求。每天一早在后场备料，除了牛肉，另一个主角就是卖到翻的空肉。把油逼出来，然后啊，我让那个皮啊，它产生一种那个膨胀的那个动作，卤起来就会很好吃。这样炸要炸多久？也是凭感觉。哎，你就是看到它的皮啊，达到你要的程度这样，所以基本上我们不会去看时间哎，葱跟酱油的。可是它有一种香味啊，我们没有用其他的什么香料啊什么的，其实它也是它的灵魂，你少了葱你就好像做不出来。大火逼出猪肉的鲜，洋葱的呛，没有多余调味，先炸再卤，让美味完全到位，到摊位上再用小火慢慢卤制。像这个蹄膀哦，它就很均衡了，它瘦的肥的都有，它是脆的，然后它是有味道的，粉就不一样。哎，多换一个。好的。女儿回来这样帮忙，你很开心啊？当然啦，是我们家唯一的男丁，求之不得。早脚太慢了，就被盯了，被骂了。这妈妈会很严格的。当然啦，严格你们。周素英的夜市人生，扎扎实实是苦熬而来。16岁开始赚夜市钱，当年娘家的摊位卖的是鲑鱼汤。因为上有大哥大嫂，周素英帮忙的性质居多。婚后一个机缘，隔壁的炒牛肉摊阿姨想要休息，问周素英和老公要不要过来接手，开创自己的事业。记得那年是民国77年，一个小摊子，一家人的打拼就这么开始。因为在宁夏夜市在早期，我这边还有8大行业，所以我们就一直拼，没有3点是没有收的啦。两个夫妻啊，就像陀螺一样，一直转啊，整天都在转。啊，我是从往死里走的嘞，往死里做的，那一个月要休一天我还不要哎。怀孕当然还在做，我肚子疼了都还在做，我肚子疼了，肾痛了，你知道吗？我还牛肉端着说谁的牛肉，谁家的牛肉。说生的全部，对，也不知道这个怎么挨过了。我意志力真的太强了，女儿他们都说我太厉害了。周素英用拼命三娘的个性撑起夜市小摊，16岁拼到60岁，也到了退休的年纪。现在的有女万事足，在当年来说并不容易。受到父母重男轻女传统观念影响的她，一直想要生的其实是儿子。我就一直拼啊，我从老大跟老幺就差了12岁啊，也没办法，我生不了儿子。到现在他跟我怎么说呢？他说：“哎，早知道女儿这么好哦，当初我们就生7个。”生了4个女儿，周素英和先生只能认命，而忙于现实生活的柴米油盐也无心再多想。对蔡云熙和蔡涵玲来说，夜市就成了他们成长的地方与回忆的摇篮。
小时候几乎都在夜市，因为就是躺在夜市的椅子上睡觉啊，不然就是摩托车上睡觉啊，而且就是跟就是这样跟着他长大。早上我们要牵联络布，要牵联络布，我就看到我妈妈还在那个砧板那边切肉，然后打瞌睡。妈妈那时候并没有很长时间去照顾我们，根本没有时间，她为了要打拼。闯荡夜市，周素英把小摊子做出成绩，生意越来越好。女儿们体认爸妈辛劳，也都愿意留在家里帮忙。而先生的一场病，更加确认了世代交棒。下咽就有癌症，癌四期了。哦，很快哎，那时候吓到没办法接受，但是还是要面对。那我就跟小孩说，那从明天开始，你们就要上涨了，就要上来了。他真的是很壮的，他年轻很壮，很帅。可我爸爸生病的时候，就是我不敢看他。他第二次又复发的时候，他说他不想治疗。我当下不知道说什么，我是想要给他力量，但我不知道我要怎么给他力量。我想要跟他说，你活着就是给我力量。那如果你这样子，很恐怖啊。但是姐姐一直给我力量，她跟我说，我们努力一点。我们既然选择回来接，那我们努力一点。所以可以专心帮先生养病，也走过了最艰辛的治疗，也慢慢康复了。蔡云熙和蔡韩玲承袭的不只是父母的好手艺，也是一份打不倒的信念。妈妈给我最大的影响，她太勇敢了啦，我不知道怎么形容她哎，我会努力成为跟她一样的女人，能跟她一样的女人。夜市美味背后看到的是女性的坚毅，我做路边摊我骄傲，这就是台湾小吃最感动人心之处。位在台北南机场夜市的麻油鸡，一年四季都是天天客满，自从得到米其林必比登推荐之后呢，生意更是爆棚。老板林国南呢，原本是在电子公司担任送货员的，每个月只赚几万块的薪水，根本没有办法撑起一家四口的生计。为了追求更好的生活，他决定自己创业，在南机场夜市深耕15年之后，卖麻油鸡终于熬出了头。你说这米线的话，其实太高估我们，因为我们这是传统小吃而已。他可能大家照顾我们，他其实我们觉得各行各业我们就尽量做而已。香，大概一个礼拜来吃好几次。它吃起来不会像一般传统这样坐月子餐那种油油的这样子，而且就是很好像有点浓浓的大骨汤的感觉。这家位在台北南机场夜市的人气麻油鸡，不管春夏秋冬，一年四季都是天天客满。自从得到米其林必比登推荐后，生意更好。在那边吼，好像看到奇怪，这个名字好像也很熟，然后电话也很眼熟，才知道我们就是有入选。对我们来讲，真的是不会去想到的事情。我们的名气其实没有其他几间的大，我们还是只是一个小夜市里面的小摊贩而已。很多都很有名啊，阿土啊，然后南雅夜市的，他们的都那么有名，我们怎么可能会？对啊，怎么可能会那么幸运的进去？可能也努力吧。对啊，努力做就是还是会有成果。每天晚上6点一开门营业，人潮又不曾间断。热乎乎的麻油鸡香气四溢，鸡腿肉质相当软嫩，而鸡汤和麻油完美融合，喝起来带点酒香，浓郁顺口，不会太过油腻。再配上一碗口感滑顺的麻油面线，完美组合让人一吃上瘾。我觉得它的汤跟外面的麻油鸡比起来不会太油，然后它的汤就是甜甜的。麻油下的恰到好处，就是蛮扎实的啦，就是还有它的汤应该是用大骨去炖的，所以跟外面的那个麻油鸡又不太一样。老板林国南每天最重要的工作就是镇守在厨房，处理70斤的新鲜鸡肉，应付庞大的需求量。我是卓米，所以人家说啊，卓米是什么拿菜刀？我是觉得说，不管是卓
其实林国南早在卖麻油鸡前根本没拿过菜刀，对料理这件事一点都不在行。15年前原本是在电子公司担任送货员，每个月赚取几万块的微薄收入，根本无法撑起一家四口的生计。为了追求更好的生活，他决定放手一搏，试试自己创业。我在开车送货啊，他那时候转行啦，就不知道做什么啊，对不对？要想说小孩子还小，那时候小孩子还小，那我们当初怎么会想那么多啦？我们当初我跟我老婆就想说，做个小生意啊。当初刚开始做，不会就想说啊，冬天会很冷，夏天会怎样，都不会去想，就想说试试看做点小生意看看啦，啊，其他也不懂。一切都是为了家人。40岁那年，他毅然决然投入陌生领域，每天跟太太待在一平大热气难耐的厨房里工作，尽心尽力，态度无可挑剔。我就等他姜片再焦一点。对啊，还不够焦啊！我们那时候傻嘛，都没有做过生意啊。啊，就因为单纯婆婆煮的好吃，那你就想说，哎，可以做看看。那可是事实上做生意跟家里煮的是不一样。有时候有人说啊，你麻油味道不够啦，啊姜味不够啦，啊肉质怎样啦？他会说啊，你哪边不对，会跟我们讲，然后我们慢慢吸收。因为刚开始做，因为我们不是做油汤出身的，我们当然要吸收说我们该怎么做，我们要改进什么。因为这是家里煮的，那时候想法真的很天真啊，就觉得啊就是这样子煮一煮而已。可是像汤也要有一点味道啊，然后鸡肉什么的，那个我们都不懂啊，就最困难真的是汤啊。他就是有一阵子休息，就是因为汤，他觉得汤熬出来是完全不行的，他就熬，可能今天熬一熬就觉得不行，然后就不玩休息了，然后就整天看他在那边很不准，就是在那边郁郁寡欢，对啊，失眠啊，心情很不好啊，一天可能就听他说只睡2-3个小时，就只是为了那一锅汤。加入鸡骨和猪骨的黄金汤头必须得等上16个小时才能起锅。看着爸妈如此辛劳，女儿林玉安满是心疼，因此回家帮忙。上班上到一半就接到电话说，哦，他们谁又晕倒了，谁又住院，谁又中暑。那时候是没有冷气，也没有吹风，电风扇其实也没有很大的用处，然后就是站在火炉那边，他们满身都是汗了，你喝再多水也没有用，就是热到爆啊！你看他一天要炒那么多的肉，他那一锅一天要炒两次，他那个其实对女生的身体其实是很大的负担，因为你手也要出力，全身都要出力，爸爸就是每天熬汤啊，那些熬汤的骨头一天都是好几十斤在那边熬的，那他要搬那些东西，其实以他的年纪来讲，其实也负担不太了，对啊，所以就觉得说还蛮不舍的啦。现在是主要也是为了他们的身体状况着想，然后想说回来能做多一点就多一点。林玉安很能体恤父母的辛劳，而林国南与太太多年来的努力也终于得到回馈。在很有历史的南机场夜市，做得比许多老店更出色，深耕15年，总算熬出头。这个建筑已经都50几年，50来年了啦，在这边的居民都已经比较属于老一辈的，我是算比较晚，我是算晚期，因为我才做10几年嘛。他这边做生意基本上都30几年以上，我们也是真尽自己的本分把它自己做好啊，也是要靠大家，坦白讲，这是要靠大家的口碑的。好味道不怕巷弄深，拼搏的实力就在一点一滴的细节里让客人吃到。全家人齐心协力，专心拼生意，继续创造奇迹。在台北的集美夜市里面，隐身一家平价的牛排馆，不但分量十足哦，店里还有吃到饱的自助吧，造就一个晚上有3次的翻桌率。老板吴伟义年纪轻轻，他选择在家附近创业，为的就是要照顾罹患癌症的母亲。原本医生诊断妈妈的寿命只剩下18个月，吴伟义他怎么舍得呢？他想着或许多做些好事，能为妈妈多积点福报，于是他便开着餐车，把好吃的牛排送到偏乡孩子的手中，也成为了有爱心的牛排。
来上菜哦，第二排五分熟，各半价四桌。一到夜晚，景美夜市里这一家牛排馆总是人声鼎沸，牛排在铁板上煎得滋滋作响，香气扑鼻，吸引饕客陆续涌入。这种牛排啊，它没有很厚，然后七分熟又不会太老。这种牛排刚下去的时候火要大，肉跟铁板的表面接触会产生一个梅纳反应，梅纳反应会让肉的颜色变得很漂亮，你两面都用大火下去煎的时候，里面又不会太老，吃起来才好吃。里面非常的嫩，它的肉非常扎实。OK， 到夜市里面看，一般的那个牛肉还没有这块大。我觉得它还蛮嫩的，而且它还有就是油脂，就是还蛮有嚼劲的，不错。实在太好吃了，但是让它我就吃完，看这个就知道有多好吃，看就知道多好吃，对对对，就已经吃完了。对对对。光是平日用餐时间就能创造一晚三次的翻桌率，员工们的手从来没停过。这里不止平价牛排诱人，还有让你吃到饱的自助吧。因为我很喜欢吃冰淇淋，所以会很吸引我来这边。然后它的那个吐司抹香蒜也很好吃。玉米浓汤、烤吐司、双麒麟、红茶，看得到的通通假面加，堪称 CP 值超高。戴着帽子在内外场奔波的年轻小伙子，他其实就是老板吴伟义 Tommy， 年纪轻轻30岁，展现出七年级生的拼劲与活力。当初是从姑丈身上学习煎牛排的技术，带着使命感接下这一间26年老店。一开始会煎坏，或者是煎到不熟，煎坏就员工餐啊。有些客人对熟度的认知有落差，我觉得是5分，他觉得是7分，没一个准啊。那怎么办？我知道重下给他啊，他要吃得开心啊。在煎台前满头大汗，忙到连喝水的时间都没有。年仅26岁的妹妹吴之宁，这时候成了哥哥的最佳帮手。一个一板牛排，一个三档牛排 ，OK， 没问题。一板牛排帮您做五分熟好吗？因为是一家人，然后连大哥那时候其实也都一起有来帮忙。会想要继续留下来帮忙，是因为我觉得说，或许他有没有我可能不一定有差，可是我相信他有我他会更好。因为这腌料的有些东西啊会沉淀，所以我就在腌，我会让它尽量每一个肉片都可以沾到这些酱料，做这个接触，然后帮他们按摩一下。倒入特调酱汁来腌制牛排，并放入冰箱静置12小时才够入味。而店内另一招牌迷迭香鸡腿排也有不少学问。然后我们用的都是生鲜的鸡肉，因为我以前有试过冷冻的，它虽然比较便宜，但是它没有那么好吃，有些过多的油脂要把它修掉。打理完门面的鸡腿排，撒上满满迷迭香，豪迈倒入白酒，层层堆叠，慢慢吸收精华。它的那些酒啊，会把它的鸡肉的甜味带出来，然后再跟迷迭香香气会进去。所以我们在煎那块肉的时候，其实那个香味非常的浓厚。因为我的酱料比较重，那你如果加到那个加酱上去的话，我迷迭香的味道会被盖过去，但是不好吃了。因为外面的有些迷迭香鸡腿它没有入味，我不太敢吃这种鸡肉太腥的味道。啊，因为它的迷迭香就很入味，那再来就是它肉质也很松的，其实看得出来他们配菜是有在用心去处理的。不过外界好奇，吴伟义从小到大都生活在景美，难道不会想出去闯一闯吗？留在家乡，其实他心里一直有个放不下的人，就是妈妈。3年半前，妈妈原本只是筋骨酸痛，到医院看骨科，却意外检验出肺腺癌第4期末期，而且癌细胞已经转移到骨髓，等同宣判死刑。医生就把我留下，对，只留我。他就跟我讲说，妈妈现在的状况啊，因为已经是4期了嘛，算末期。那如果可以活超过1年半18个月的话，就要很感恩的，很感恩这样。然后听到当下，我真的是快崩溃了。我就想说，哦，18个月，说我现在已经开始在倒数人生了吗？倒数我跟我妈相处的时间这样子。长那么大，我好像还没有让她想清楚这一点。然后会不会还来不及？然后她就是对，就先离开或什么之类的。当然不希望这件事发生，就是我能够让她持续的活久一点，然后。
我也当一个很乖很孝顺的儿子。而吴伟义的妈妈谈起自己的病情，也不禁红了眼眶。妈妈有这个病，她想让妈妈多活几年，积点福报。对呀、啊，所以她就继续一直做工地做很多，但她没有当面跟我讲，可是我了解她的用意，所以我会感动说，这个孩子这么黑心，这么懂事。所以我嘛会甲鼓励讲，无要紧，咱能做多少就做多少。一家伙啊，为着妈妈安尼吼，全家吼拢受到影响，所以我就对家己讲，我一定要对抗病魔，我一定不能倒下去。一二三，哇，好的呀。只要一有时间，吴伟义就会号召亲友们开着餐车远赴偏乡，关心弱势的小朋友们。这一天一大早7点，大伙们准备整装出发。所以你只睡4个小时？不过还好，就是今天有事情，我也睡不太早。就是在跟小朋友分享的时候，其实是很亢奋，真的不会累，而且超有活力的。我到偏乡来给小朋友吃的时候是没有任何的利益关系，我纯粹就是想要跟他们分享。然后当我开心的在做这件事情的时候，我觉得我那个东西好像美味会加成。有些人可能他就是花10万块，然后他去买了一个名牌的包包，让他自己很开心。那我如果花一样的钱，我让一堆人、一堆小朋友都很开心的话，那我好像我的快乐被放大了。经过一个多小时的车程，终于抵达桃园市复兴区的三民国小。教室里小朋友认真学习，展现出满满活力。老师只会跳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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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白兔跳来跳去。好，小朋友，在今天的中午，有大哥哥、大姐姐，他们准备了很丰富的午餐，啊，要来让你们分享。高兴，高兴。或许是一时心急，一下子放进太多薯条，油炸的过程中锅子竟然冒出熊熊火花，吓坏了所有人。这还是有危险性，对，还是有危险性。火太大了，对不对？对啊，火起了吗？油跑出来，油跑出来。幸好意外插曲并没有影响进度，把锅子擦干净，重新上阵。OK， 好，放里面好不好？好。对啊。不一会儿，铁盘上也飘出阵阵牛排香。对小朋友来讲，就是不建议吃太生的牛肉，不管是温体牛或者是很干净的牛肉一样，对，都尽量以熟的为主。我们即将到冬雨教室进行享用爱心午餐。哎 ，Hello， 吃午餐喽。吐司里包进生菜、番茄以及刚煎好的牛排，面对美食当前，已经让小朋友们忍不住自动排成一列。安姐，3年级哦，那等下多吃一点好不好？如果吃不够，等下来找我。哇，以后你们有机会的时候也要分享给别人，好不好 ？OK。一份又一份的豪华牛排吐司送到了小朋友手中，一口咬下，心满意足的表情全写在脸上。不止餐点营养满分，也让偏乡孩子一圆吃牛排大餐的梦想。好吃，好吃，怎么都好吃。那个牛肉很香啊。其实收获最多就是小朋友他们给你的回应啊。这一群小朋友40-50个里面，有一个如果真的能够也长大一起来做这样的事情，我觉得这样也就值得了。
带着满满的正能量，吴伟义两年之间勤跑偏乡，想为经济困窘的孩童尽一份心力。或许老天爷真的看到了他的努力，原本医生口中只能存活18个月的母亲，癌末病情也终于出现转机，靠着药物控制，如今已经过了3年半。对，我每天只要看到我妈，我就很感谢。我那时候过了1年半之后，我就觉得，哎，多赚一天，每天都多赚一天这样子，多赚跟妈妈相处的那一天。然后到现在，我就觉得就很感谢老天，哈哈。对啊，很感谢他让我，哎，又多了一倍的那个出来。母亲一下那个卡片给我说，妈妈，我们很爱很爱你，我们每天下班回来。如果听到妈妈，我们叫妈妈，妈妈有回答回应一声，我们就觉得好幸福哟。从吴伟一家人身上看到了最珍贵的一件事，因为爱才会坚持，因为爱才有转机。带您到台北的盐三夜市，这里有家大肠煎特别出名。跟一般糯米肠不同，这里都是老板娘陈桃姐每天一早手工现做，鲜脆的猪肠衣包上刚炒好的圆糯米，表皮弹脆又充满米香，还有现点现煎的鸡腿跟咸甜的香肠，都是宅地出名的好料。小摊车一卖40多年，背后藏着陈桃姐母子情深的故事，带您来看看。这边是住宅大楼的骑楼，那在这里哦，其实就是台北市知名的盐三夜市。有别于一般主打观光客的夜市，盐三夜市哦，因为是特别针对宅地的老猪狗，所以要在这边呢能开上几十年的时间，一定是要有一点特别的主打菜，才能让客人不断的回来。随着天色渐暗，小小的摊位前挤着满满的排队人潮，老板娘手都停不下来，利落的切着一盘一盘赶着上。吸引大家耐心等待的就是这扎实饱满的手工糯米肠。你要什么？1份大肠煎，2条香肠。好，几份两条。小小的摊位前，春桃姐的手一刻不得闲，一盘盘的糯米肠赶着切，还得再下几条炸出香气。温度没有很高啦，因为啊，这样一滚啊也顶点不好吃，啊，我们都要控制的好。刚炸好热腾腾的大肠煎，切片淋上满满酱汁，入口先是浓浓米香，随着细细咀嚼，油葱的滋味就在舌尖蔓延。因为我觉得它的糯米肠没有一般的那种油耗味，而且它的那个外皮就是也煎的炸烂到脆脆的，就吃起来是很好吃。对，外面脆脆，然后里面软软的这样子，吃起来蛮扎实的，然后味道也很熟这样。对，就是不会太重，但是就是吃起来又层次感很蛮丰富的这样子。大街小巷都能看见的糯米肠，却有着让人赞不绝口的好味道。看似简单的这一味，背后却是少不了的功夫。春桃姐坚持古法手工制作，要应付夜市人生，其实每天套炸就得开始忙。雪白的米粒在水中仔细清洗，前一天就得处理好，泡上整整一碗，口感才会对。洗完就浸泡3-4个小时以上，然后我们选用的是圆糯米，而且都是用旧米。嗯，对啊。为什么要旧米？旧米会吃起来比较 Q。从开始就是这样做，就连蒸米的木桶也有讲究，用快木制成，蒸好的米饭透着热气，散发天然的香。厨房里都是粗重的体力活，幸好春桃姐两个壮硕的儿子自告奋勇扛起这些工作，除了蒸米，还要负责炒料。红葱头豪迈地进到油锅，在高温中渐渐染上微焦的色泽，整间厨房都满溢油葱香。
就是要用小火炸，然后炸用小火炸才不会烧焦，不然吃起来会有苦味。对啊，火候拿捏很重要。炸好油葱，还要把金钩虾跟虾皮过油，全都准备就绪，就可以跟蒸好的米饭一起搅拌。加进五香酱汁提味，米饭染上油亮色泽，这就是糯米肠重要的灵魂。接着拿出前一晚洗好的猪肠衣，全家出动，七手八脚的趁热包。吹起来都爱包，安尼烧烧较好包啦。要包起来要用安尼松松，啊，袂使迄个出电的安尼，起来无夹起来不好吃啦。虽然还有些烫手，但圈桃姐动作一点也没慢下来。一大锅整整上百斤，光是包就得花上好几个小时。以前就是有做一台机器啊，不可以啊，哎呀，我是用，我觉得用手工哦做起来哈，我们自己可以控制了，哎呀，起来比较松软好吃，包好的糯米肠油亮亮的，用大锅蒸熟就是最传统的古早味。一连串繁琐的工序，现在母子三人一起做，但回想当年所有的活都是春桃姐一个人撑下来。烫到拢嘛切到碰趴，手拢碰趴，因为咱较早小姐手油油啊，切落拢嘛碰趴，拢嘛碰啊，这两脚两个拢嘛碰趴。真的哦，你随时要。哎，要哭啦！真正做爱也要哭啦！真的呢，很想哭呢。那怎么会这样过来这边？有点后悔。从小被当成掌上明珠，从没做过家事的春桃姐，婚后就跟着先生一头栽进摊子里。起初不止累，更是什么都不会。人要来买鸡腿吼，我拢一撮一撮，然后拢一只鸡腿都剁袂断。四五个拢也剁袂断，哎，人客拢会甲我话，我看你卖剁，你卖剁，啊，叫我规支客去咧烘啊，啊，我都规支客，真的好怕好怕，我剁鸡腿拢叶菜都叶袂在啊，都出惊啊。一边顾着三个年幼的儿子，一边跟先生在摊位上打拼，甚至曾经整整半年都没有休假。蜡烛两头烧的生活几乎让春桃姐喘不过气，但向来乐观的她却没因此被打败。较早一寡乌仔衫啊，看我家己一个足无用的，拢来甲倒洗碗咧。哦，真的？嘿啊，做我大家拢来倒洗碗咧，嘿啊，都很开心啊，安尼啦，嘿啊，啊无我那一个忙不过来啊，我家己接头30年啊，家己一个底下无30年。靠着婆妈老主顾的强力支援，春桃姐撑过最难的那几年。小摊子缺人手，三个儿子都是一懂事就来当起小帮手。我们差不多都从幼稚园到小一的时候就开始帮忙了，然后刚每天起床就灌糯米肠啊，这边我们就从小做到大，所以就都没有断过。从灌糯米肠到出摊送餐，每件事都难不倒黄松坡兄弟俩。站在烤炉前，架势十足，一只只慢火烤的大鸡腿就是兄弟俩的拿手好料。我们没有特别去腌过或卤过，我们就生烤的，然后加上我们自己研磨的胡椒盐，然后再 QQ 的酱料，所以吃起来跟外面特别不一样。新鲜鸡腿肉先慢火烤，烤到表皮金黄，油脂还波波的在肉上舞动，半熟锁住肉汁。剁好的鸡腿上烤架，仔细刷上酱汁，用温度慢慢的把咸味逼进肉里。烤的时候要特别注意，它每块大小块不一样，所以熟度也不一样，所以还要特别再去翻滚它，让它比较平均，吃起来每块感觉都一样，要非常注意啊，不然很容易焦掉。
鸡腿经过酱烤，纤维都被彻底软化，微焦的鸡皮跟软嫩的肉一起入口，首先尝到鲜香的肉汁，接着是淡淡的咸味，让人想要一口接一口。我觉得它的鸡腿比较特别，是它边烤边才上酱，所以你还是可以吃到鸡肉原本的这种鲜甜的味道，不会说整只鸡腿都是酱汁的味道，吃起来不会说觉得很刺激，不会说太咸啊或什么的。对，然后外面就是酥酥的，然后里面肉很嫩。小小的摊子，整晚人潮络绎不绝，母子三个人一起忙碌着，默契好的没话说。但其实当年春桃姐有个烦恼，就是好不容易撑住的摊位，三个儿子长大后却没人愿意接。那人是很排斥、很厌倦啊，就每天都留在家里，然后朋友约也不能出去，就觉得很反感啊，然后就觉得不想。以后绝对不会做这个了。每天工作时间长达十几个小时，几乎没有假日可言，这样辛苦的生活让三兄弟只想往外逃，拼命念书拿到硕士学历，想要展开自己的一片天。但看着妈妈渐渐年迈，那辛勤的背影催促着兄弟俩回到了摊位上。当然会心疼啊，就觉得他们拼了那么久，然后靠这个小摊子把我们养那么大，就觉得他们真的很辛苦。这份心疼化成最实际的行动，即使累得满身大汗，即使天天从一早忙到凌晨，兄弟俩却再也没了抱怨，而是小心翼翼地守着父母传下来的味道。像这油亮甜脆的香肠，肥瘦比例恰到好处，配着新鲜的大蒜片，爽快咬下最是对味，内行的老客人都会来上一份。因为我觉得它是那种古早味的感觉啊，从小吃到大。对，然后现在在带小朋友来吃，十几快二十年了，都是始终如一，把最道地的手艺传给了儿子们。早说着要退休的春桃姐，每天时间一到，却还是准时的到摊位上报到，忙前忙后，总是闲不下来。当然希望他能早点退休啊，可是真的没有他根本不行，因为他一个抵三个，然后很多客人来就是说，阿弟妈妈嘞，然后就会找我妈，然后他可能来聊天啊，然后可能就是我妈也是一个他们寻找的那个味道吧。大家拢传到第二代，大家拢会讲吼味道走味啊，他真的做得很成功。你给他们打几分？89分一定有的啦。怎么没有100分？卖讲100分啦，伊拢爱叫妈妈搁吹到做，哪有可能要给100分？对无，89分就好啊啦。去说儿子还有进步空间，就是这股笑看人生的精神，让春桃姐撑起小小的摊子。就像糯米肠，朴实却浓郁，传承的母子情深持续飘香。台北万华的华西街夜市里，有家开了超过80年的沙茶炒牛肉。老店呢是坚持使用台湾产的温体黄牛肉，再加入手工炒制的沙茶酱，料理出来的炒牛肉呢是又香又嫩。老板也坚持啊，店里的每一份炒牛肉都是现点现炒。虽然说要让客人等多一些时间，不过这就是传承三代的美味关键。40年，我们从小在这里长大的，就好像自己家的厨房一样，想吃就来了。到底是什么东西这么诱人，让人一吃就是好几十年？原来就是这一盘。来炒牛肉，还有崩不？青蛙崩哦。招牌的沙茶炒牛肉一上桌，沙茶酱浓郁的香气瞬间扑鼻而来，搭配着清脆爽口的空心菜，温体的台湾黄牛肉相当滑嫩，在舌尖上的口感宛如三重奏般慢慢的演绎出来，层次鲜明又丰富。现场的就是不一样，比起来我最喜欢这道。啊，你若想着要吃三五八就来找伊啊，可以一个礼拜超过4-5天，那东西很新鲜。我吃别家吃的比较不习惯，这里附近太多家了，都跟他同类，这家吃的比较过瘾。从板桥来这里啊，阿明出这料理啊。你今天来等
了多久才知道？哦，半个小时哦。会一吃上瘾的好滋味，老板都坚持现点现炒，就算要让客人多等上好一会儿，要呈现出最佳口感，可是一点都不敢马虎。厨房里面掌勺的正是老店第二代老板娘潘秋桂，在火候200度左右的高温淬炼下，迅速的翻动锅铲，每三两下一大盘炒牛肉就完成。来，这一类是二周诶，不要多摆糖鬼。尽管正值酷暑盛夏，天气炎热难耐，在华西街夜市开业80年的老店，每天依旧准时开火。牛肉会好吃没有秘诀，因为老板都是坚持一份一份炒，虽然速度慢了点，但是美味满分。以前我们都大锅炒，像三个来我们就一次炒好，我就跟我儿子说不能这样子炒，你要一个一个炒，不管难，所以客人他说会等很久，我说你要大锅炒，我很快一锅起来就给你们，但是这样炒起来没有那种味道，而且炒起来又不好吃。看到吃了好几十年的邻居兼老主顾又来报道，原本在厨房忙碌的潘秋桂连忙跑出来寒暄几句。他总有阿妈国宝的时代，他就来买的啦，他妈妈都会叫他来买呀。是啊，我妈妈对呀，吃炒牛肉，因为炒牛肉吃了对身体很好，而且会补血，有元气。因为这都吃到有感情了，火气十足的沙茶炒牛肉一入口就让人难忘。它的沙茶是独家的口味，很特别的，跟我们市面上的这个沙茶是不一样的。锅气比较足，然后味道各方面肉也嫩，好吃。应该是说别的地方吃不到这个口味吧，其他地方也有，但是没有现在这么好吃。然后价格我觉得又合理，以前住万华，对对，然后现在搬到桃园，就有空也是回来这边吃美食，很多美食。不少熟客从小吃到大，除了一盘沙茶炒牛肉配饭，还会点上一碗牛杂汤，这样搭成一套组合，超级满足。牛杂汤很够味，很浓啊，喝起来不像清汤，很浓，然后又是牛杂，很多种部位，好吃。牛杂汤也很香，因为他们处理得很干净，没有什么腥味，然后它里面的那个有些部位吃起来 QQ 的。也有胶质，有着满满胶质的牛杂汤，都是当天一早使用米酒跟秘制中药卤包一起下锅炖煮3到4小时才能起锅。筋膜，然后肠子，对，然后肚，然后就类似肺的地方。把牛杂炖到软嫩 Q 弹的人，正是老店的第三代接班人郭建亨。81年次的他，原本在银行从事贷款业务的工作，薪水每个月6到8万元，相当不错。但为了家中的老味道，他选择在4年多前离职，回来跟妈妈学习阿嬷传承下来的手艺。不过这户外摊位没冷气吹的环境，对他来说根本是一大考验。非常的热啊，夏天里面厨房温度应该都有40几度。你回来4年，你还是不习惯？还是不习惯，还是热啊，还是热。原本一个礼拜休一天，就是因为太热，变一个礼拜休2天。两个累的地方不一样，以前银行就是心累啊，因为业绩压力。是看天吃饭的日子，跟以前西装笔挺的银行上班族生活落差有点大，但就算又热又累，还是没有把它给击垮。高中念的是餐饮科，也有中餐丙级证照，对于下厨很有天分。因为沙茶没有放其他防腐剂，它水分一定要炸散，不然它会发霉，所以就需要时间去搅拌。店内所有的菜色都难不倒他，但是唯独这个炸红葱头可让他踢到铁板。那我让他两次吧，两次超微炸，就油温不够热的时候下，然后就会超微炸。从失败的过程中学取经验，红葱头有无炸成功，就会影响到这独门沙茶酱的口感跟味道。翻搅半个小时左右，逼出水分，把红葱头炸到金黄色，才能下花生粉。最后还有阿嬷的家传秘方，大概10几种左右。
得关火，用锅内余温把红葱头跟花生粉以及特制香料酱一起拌均匀，香浓不腻口的沙茶酱就完成。市面上很多都是可能买现成做好的沙茶，然后再自己加一些料下去配，但我们是从头到尾都是自己下去的。这么热又这么早干，对，因为这我想说不要就换现成，但是味道就不一样啊。就算这样一大锅做起来费时又费工，但是为了做出市场区隔，让上门的消费者都能吃到他们的用心，依旧很坚持。沙茶酱都是自家手工制作，绝对不买外面现成的。因为我们自己做比较新鲜呐，所以为什么我们的牛肉会这么好吃，就是因为我们的靠我们这一个沙茶而已。特制的沙茶酱搭配什么都很对味，韩秋贵就把市面上很少见的牛骨髓拿来入菜，不过料理的手法相当复杂。这个骨髓也是蛮少啊，骨髓先汆烫去掉腥味，沾裹少量地瓜粉后才能下锅煎，慢慢的煎起来，你再放那些菜下去炒，炒起来才会有锅气的味道啊。像我们限量的就是骨髓的部分，骨髓心管的，对，因为牛杀的只数，每天杀的只数没那么多只，所以它量没有那么多，一天大概骨髓大概3到5份左右，对，有时候也没有。软嫩的牛骨髓晚来就吃不到，一样限量的每天只有5份的还有这道银牙炒牛心管， Q 弹的牛心管搭配爽脆的银牙，口感更是绝配。老一辈人吃空心菜，就夏天单空心菜太硬了，很多人梗都不吃了，对啊，让他们有其他的选择，因为我们之前有尝试过青椒，可是青椒点的人其实很少，对，反而银牙这个人点的人比较多。除了银芽，还增添其他像是番茄、洋葱一起下锅炒，让牛肉跟牛杂的口味更加多样丰富。年轻一代接班也把老店经营模式做改造，开设了社群粉丝专页，更配合外送平台，也增加有冷气的内用区，瞬间让店面加分不少，也带来许多年轻的客源。以前我们生意也是很好了，不过哈，年轻人很少进到我们的店里，那时候我就想说我们的牛肉我去外面吃。妈妈其实一开始蛮担心老客人会凋零的，对，但是现在年轻人有渐渐的来吃，所以有带动这间餐厅，年轻跟老的客人都有，对，有比较年轻化一点，有鼓励到我。有着客人的支持，也陪伴着他们走过新冠疫情的考验，老店的沙茶炒牛肉依旧超人气，在全台各地也都累积了不少粉丝。遇到客人他说什么，他从台中一个月包上来一两次然后来吃的，还有一个从花莲坐火车来吃的，其实蛮感动的，有人愿意从这么远的地方跑来吃我这个东西。我婆婆如果她有在的时候她应该很高兴，他看到那个孙子这样把它弄起来哈，比他们还厉害。把阿嬷传承下来的老味道发扬光大，郭家人的沙茶炒牛肉会继续在华西街飘香，往百年老店之路迈进。